老吴项目网每天更新最新的网络项目分析教程以及相关软件。互联网项目研究室内拥有众多的资源与丰富的项目渠道。今天给大家找到的是一款音频提取与转换的工具。这款工具主要功能包含了多种音频格式之间的转换，包括了 MP3、WAV、AAC、OGG 等所有的音频格式都可以满足不同音频格式的转换，主要是批量转换，支持多通道音频、高质量音频解码器以及我们的 CUE 文件支持、IDE 标签编辑等等，内置了音频播放器，还有我们的音频剪辑功能，多核心的处理器支持，速度非常的快。这款软件呢是电脑端使用，直接下载即可以使用。如果说有需要想详细了解这款音频提取与转换工具的，等一下老吴也会把这个对应的网址链接给大家放在评论区的置顶位置或者视频的介绍里面。这里呢也希望大家点赞、关注、收藏、评论3个6，后期呢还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网站项目的思路和一些好用的软件。